好，不是腌的。今儿个俺们家这个炉子生出来，这个是俺们农村的取暖神器，家家户户都会有一个。这里边还可以烤红薯，现在给烤红薯。烤这个烤红薯得是小的，大的。这吃没啊？它。这个太棒了，塞不进去了。这是个专一烤东西吃的一个肉，设计的特别方便。好，啊，走。火。啊，上火，添点火，烤红薯。不要了吗？这样够了。这红薯已经烤好了，把它拿出来。慢慢的，眼睛一步步。哎呦。哟，好的弄不成。哇！哇！你输油了。输油了啊！给磨个大的。可个吧，不然可有油不腻的。没事，这还有。给你一个啊，亮亮。来吃一个。哇，这个。吃哪个？好难吃吗？哇！压熟了。感觉烤的红薯啊，烤的红薯比煮的红薯吃着香。可也熟了。哎呀，这不熟，搁这烤一会儿你。那都你了。都是你的，都给你，你看你也吃不完呢。不吃。吃熟。那个不吃，这皮。吃吧。面。面。都说可让那头发给个剪那样的。俺们农村呢，现在几乎每家每户都有一个这个，因为啥？冬天特别方便。然后火一弄着之后，可以做饭呀，还可以吃火。最主要是冬天，一家人围着吃火锅，又暖和又方便吃啊！哎呦，这随便弄点那种柴火啥东西，填进就可以了，也不用烧电。农村柴火多。所以这个东西特别实用。有这个。哎，别烫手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